有人勾结太子，想趁陛下出征时有所行动。你是福院的儿子？你已经知道了我的身份，那我就不能让这件事儿让别人知道。整备军务，阻止宗正无忧谋朝篡位。你说宗正无忧刺杀父皇？小儿，他会杀我吗？我只知道，如果下一次殿下还敢动杀他的念头，我会先杀了殿下。我确实中了毒，命不久矣。我不许你死，就会放下一切的仇恨，带你离开。容儿，你真的答应我，原来你心一直有。那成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1点，未来戏剧台《白发皇妃》。